本期话题：石菖蒲的功效。黄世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老年病科主任医师。第一个是我们讲它具有安神益智、改善情绪抑郁、改善睡眠、对健忘、记忆力下降，这都是非常好的。但是第二一个呢，我们讲它具有化痰开窍，所以比如对我们精神不振的时候，我们特别有抑郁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用石菖蒲能够提升精神，能够达到开窍。它具有芳香化湿、预防感冒，它具有抗菌。实际上在端午节好多都有家门口挂上菖蒲，那么预防蚊虫，还有呢预防感冒、预防瘟疫。我现在的就是说新冠，实际上呢也是可以用菖蒲在家里面做一些就是说熏，那都是可以的。那么就是具有芳香脾胃作用。另外呢，还有就是说它具有消食健胃。除此以外呢，就也可以具有降脂啦、活血啊，对心脑血管疾病的预防也是有帮助的。另外呢，它还有一定的抗突变作用，对一些肿瘤的预防也有一定帮助。